来，让我看看。盘点突如其来的惊喜。这是冷死啊！说下去没下去，使劲刮风！老天爷，你要怎么样？我操！天人太牛逼了，出门遛熊猫。儿臣参见母。我儿快成型！我操！我给你变个魔术，你吹一下。妈妈，明天我就要走了，你会伤心吗？哎，伤心，我伤心，我哈哈的说，哈哈哈哈！选取出具叫什么任务？取出来指明对面银行里。今天陪媳妇儿出来拍照啊，别问脸为什么这么长，因为女人腿长，给男人长脸。你瞅啥呀？你姐有对象没？我没有姐啊，我家就我一个。那你加个微信呗。这他妈是我妈！爸，你平时怎么给别人评论的？啊！不要脸！不男女！你谁？你骂谁呢？你不是下夜班的吗？哦，阿姨你好，阿姨。跟谁叫阿姨呢？不是，阿姨你别生气啊，我跟梦梦我们俩是正经谈恋爱。这是我儿媳妇，你正经生意。同学，咋了？我是水晶保安，听说你跟游客拍照跳墙是吧？关你什么事？开开！你祝他们什么？身体快乐。你再祝一下，祝他们什么？身体快乐。好家伙，这是什么动物？旁边的小朋友都馋哭了。看到吗？梅花。我怎么回事？我是怎么回事？老铁们，小学同学聚会啊！这是俺们班最骚的。怎么不想说了？没进去把婚礼就好。李就林。哟，红酒好喝吗？自己爬大腿。你去。行，不用。那嘞，学农分金看产香，一重禅是一重关。伴娘坐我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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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伴娘坐我车。Hello。挺大老爷们儿，他妈不务正业，天天在家做饭，不是瞧不起你，你能有我做的好吃？哎呦我的妈！我尼玛！兄弟，你没事吧？疼，哪里疼？脉疼。脉疼？我380。我操！咱去医院拍个 CT 吧。CT5、CT6。我操！简单点，你问处不处对象？简单。好，听你们的，冲！好。说的直接点啦，那不是你看这个长了。我出门很喜欢戴墨镜，这样别人就不知道我在看什么。快点，你捂着鼻子干啥？看到那个牌子了吗？看见了。我没看见。